对不起啊，我刚刚……没事儿，年轻人嘛，情不自禁可以理解。我刚刚……你等等我，我去准备一下。天哪，我脸没红吧？什么小屁孩儿，直接就亲上来了，没脱妆吧？没被看出来吧？我刚刚是因为……我准备好了，我跟你聊一聊我们的婚姻问题。你是被我追着才答应跟我结的婚，所以为了保障你在我们婚姻中的合法权益，我起草了这份协议。我们一条条对一下，如果没什么问题，明天我们就过法务。一条条对。嗯。首先，第一条，甲方金蓉蓉与乙方顾从北自愿登记结婚，自愿签署该协议，这条没什么问题吧？那我们第二条，第二条是针对像我们刚才那种情况优先列出来的。既然已经结为夫妻，那牵手、拥抱、亲吻诸如此类亲密行为必不可免。如果你不排斥的话，我都接受。至于下一步更深入的行为，我们可以确定一下次数。确定次数？嗯，那就先定一星期这个数。那就这个数还不够，那就一星期这个数。金小姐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还不是这个意思，不能再多了，不能再多了，小年轻就是不一样。哎，那我们下一条是关于我们婚姻中的财产问题。若甲乙双方离婚，甲方同意无条件赔偿乙方人民币5000万元。你不用再说了。你真的想签这份协议？哦，我都可以。谢谢你的生日蛋糕，谢谢你陪我过生日。哪一条有问题啊？价钱可以再商量，次数也可以再议的。金副总都把你们养成什么样了？我迟早把你们给养死。哎呀，你们这些小竹子，要多晒太阳。多喝水。我之前无意间不小心轻轻地敲了一下你们主人的脑袋，那我就将功赎罪的来救救你们吧。西晨，那个我还有事情要跟你说。金副总，好。完了。不行不行，啊！西晨，你想想办法把我弄回来吧，工地太苦了。我跟你讲啊，这工地风差也太大了。刘墉，我跟你说了多少次，我不会去挑战荣的任何决定，你不用再为这件事来烦我了。哎呀，西晨，你也太小心翼翼了。5年前可是你救了他。有人来过我办公室吗？不，
我不知道。就是他，之前撞你的，现在还躲到办公室里。如果我说我是来救小竹子的，你们信吗？我让你给我找一些现在小男孩喜欢的东西，你给我找些什么？我这么大岁数了，我猜不准现在的小男孩喜欢什么。哦，对了，我手机里存了一些照片，你看一下。拿来，不太方便。一个月？什么一个月？两个月。你不要扣工资吧？三个月。男人也是有隐私的。四个月。有些东西你看了会影响父女感情的。五个月。金董未必利用我，说让我拍一些你跟小顾同学的甜蜜日常。哼，三个月。你慢点儿，哎，摔着了，你，哎呀，哎，台阶，台阶。老金头，你在我身边安插个奸细是什么意思啊？什么奸细？我不是。来坐下，陪我下盘棋。我没空。没说你，就别。啊？起来。这婚我也结了，该您履行协议了吧？没问题啊，扩展协议该开始准备了吧？什么扩展协议？这东西什么时候有的？协议里的扩展协议啊，你没确认就签字了吗？这不应该，白纸黑字写得清清楚楚，明年给我们金家生个大胖小子，他完成任务，我履行协议，你拿钱走人。你把我老公当什么人？你让生就生，生了跟你姓啊？跟你姓也一样，反正是金家的孙子，外孙。蓉蓉，你要想清楚啊，这西晨后结婚，要是比你先有孩子的话，那金家的家产……你放心，我一定生得比他早。董事长，我们先走了。协议期间，嘉义双方必须全力配合对方婚姻里的需求，包括但不限于一起生。活，这个活字要是能改成孩子，多好。他都主动亲我了，我怎么就不知道乘胜追击一下？你怎么来了？金小姐，有件事我想跟你聊一下。什么事儿？我想让我们的夫妻关系更进一步。怎么更进一步？在你眼里，难道我只是一个陪你止步于登记结婚的小朋友？倒也可以重新起步。走路都难，不如……
间的约定。你把我要的准备好，你要的我也会给你。当初如果选了顾家另外两兄弟怎么办？那生出来的孩子那得多丑啊。他吃个橘子都要挑好看的，找老公你觉得他会随便吗？这只还行。知女莫若父啊，董事长。胸口悄悄藏在了星星背后。